要自然醒。突然太阳出来了，终于没有下雨了，赶快去网络上订一订营区。本来这次我们想说要轻装上阵的，可是你知道女人说一下，好像每个东西都需要，就结果还是你太麻烦好吗？是满满的东西，还是满满的。这些食物什么的，可能要赶快出发了，因为我们没有买冰，只是冰桶冰一冰而已。那我们走吧。这边超有重机跟摩托车的，没下雨大家跑出来走山路跑跑，放风一下，不然在家里就要发霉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们终于到了耶！哦，这个风景很漂亮啊！你看夕阳，对，可以看夕阳，刚刚好。可能会下雨哦，那边乌云要出来了。乌云，快走开！拿东西吧。开始。好漂亮。对耶，包场唱歌。6帐可以包区了嘛？平日哦，了解。我完全没想帮忙的意思，哈哈。对。是在哈罗要吹去哪？我在旁边先纳个凉兮兮。你全部东西都用好了，天幕、帐篷、小东西全部都搬下车了。累。现在很冷，早晚会冷。现在这边海拔1200，所以早晚会冷。月亮出来看。那个是部分。小的那个才是小的。突然的。嗨，我洗完澡了，现在要去拿食材，准备吃火锅。先去拿吃的吧。Go。要走一段路哎，它的冰箱在蛮下面的。斜坡。我们到了，这个是营主暂时休息的地方。小心！晚上会不会吃太多？不满意。有吗？我明天晚上吃。好像没东西吃。冰箱只剩下洋葱、热狗跟面包。是我明天就是洋葱、热狗跟。没有啦，我们还有水饺。
开锅了，呜！饿爆了，超饿的。好像很精彩。这个我们吃完吗？我觉得可以，我超饿。对啊，它是干嘛说出来？说不定人家看不出来。好笑，你看你的黑眼圈。要不要帮我美颜？你讲一下那个美颜的笑话。美颜的笑话就是之前去上海出差啊，去工作，然后有一对情侣，他们在路边买了一个有点像芒果冰沙的东西，然后就摆得满满的，然后那个女生就拿着手机要拍，男生就在后面看到说芒果冰也要用美颜，太夸张了吧，超好笑，超想要大笑的。开动啦！加班。我们吃饱喽，越玩越冷了。刚刚我们吃火锅吃到一半的时候啊，是因为有一只银钉，它因为歪掉，所以没有达到最底。刚刚风很大起来，吓到我，差点，银钉是没有飞起来，是插在草地上啦。我是以为银钉会打到我头上，整个吓到我。然后银主有听到就赶快来那个关心我们一下，一个很可爱的原住民银主。一声晚安，送走这匆匆的一天，值得怀念的纪念。 So much later that the old narrator got tired of waiting and they had to hire a new one. 嗨，我们刚睡醒，然后我们其实是被雨欣吵醒的。出来已经看到我们的东西已经倒了、歪了什么的，所以我们想说要重新把天幕或是帐篷再弄一弄。看我们的东西，好可怜哦，全部都歪掉、倒掉了。我的饼干。想重新换一个天幕，因为我们新买的这个比较小一点，那我们先用旧的大一点去重新再搭，我怕晚一点会越下越大，很突然呢，就突然睡，然后出来就来不及。终于用好了，我们刚看那边啊，那个雨下过来了，赶快把椅子什么的赶快用一用，还好来得及。好饿啊！冰箱在下面，到现在还没吃早餐，好冷哦，又很饿。现在1点多，终于可以吃东西了。我们从9点多忙到1点多，因为我们的食材在楼下。所以一样先吃泡面吧，还有一些小火锅料，昨天放在冰桶里面，所以可以先用。哇，这个风不是在开玩笑，可以比得上台风的感觉，我觉得。因为我们海拔1200嘛，空旷的地方，所以风会很大。可能风太大，那个火会飘。没有带那个防风垫，不好的示范。想说下几天的雨应该不会再下了，结果还是下。希望晚上不会下了吧？我不想要收湿帐了，明天。我觉得收湿帐不是问题，问题是什么？晒装备。没有地方可以晒了。要找地方晒装备，这才是问题。没有晒干的话，帐篷跟天幕那些都会很容易发霉。休息一下吧，吃饱也要这样想睡了。2 hours later. 太阳终于出来了，从9点
下到现在5点终于出来了。我们跟超白痴的，下雨的时候窗户都没有关紧，所以现在就是要把它打开，不然你们发霉臭臭。快干，拜托！我想要什么实战？椅子刚刚已经晒了一下下，这超好的，这椅子也是很快就干了。你看，这个材质超好，这样甩一甩就不是没有湿了。叶志文同学没来。这材质超好，甩一甩，魔鬼藏在细节里。然后天幕还没干，天幕还是湿的。它是台湾本土的牌子，然后好多黑色的，很帅。它价钱超亲民的，我觉得其实蛮适合小资族或是新手要露营的朋友们去买这个，可以试看看露营，请一个背包就可以出发去露营了。刚刚跟营主聊天，他超可爱的，他是泰雅族，他自己一个跟妹妹一起整理这个营区，很辛苦的。他过得也蛮辛苦的。刚听了他的故事。讲完没下雨，山装备之后又下了一波。我们不等太阳出来了，就收一收回家。因为晚上还要上班。没错。好苦命哦，收完然后晚上还要上班，好累哦。不过这就是开心的人生。虽然只是这次露营下雨，可是我其实也蛮享受在户外露营的感觉。现在9点多了，东西收的差不多了。整个营区在起雾了，都是白色的。全部东西都是湿的，没办法，所以说回家找地方晒吧。好，出发，拜。